胖虎。点击订阅哦。愚蠢的驴子。有只驴子天天都要驮满满的行李。有一天，驴子背上驮着几袋沉甸甸的盐过河。哎呦，今天的货好沉啊！一不小心，蹄子一滑，驴子跌进河里。妈呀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驴在河中挣扎，好不容易才站起来，可是他大吃一惊，原来盐被河水融化变轻了。驴子很高兴。哦，原来在水里泡一会儿东西会变轻啊。驴子知道这个秘密后高兴得不得了。不久，驴子又搬运东西了，这次驮的是棉花。嘿嘿，还好今天的东西不太沉。前面又是那条小河，驴子看到河，想起前几天的事情，便故意一滑，摔倒在水里。这一下东西应该变得更轻了吧。驴子故意在水里多待了一会儿，很缓慢地站起来。可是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怎么背上的东西变得更沉了呢？原来愚蠢的驴子不知道，棉花吸水后会比那几袋可怕的盐袋还要沉上好几倍。一起来碰碰狐 APP 玩吧，碰碰狐。